肺结节、咳嗽、胸闷、冠心病、心律失常该怎么办呢？咱们身体上有没有自带的既可以调理肺脏功能失常，又可以调理心脏功能失常好用的穴位呢？这个穴位肯定是有的，那便是咱们肺经的原穴太渊穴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庆老师，您身边的中医朋友。下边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太渊穴的特点以及临床功效。大家一定要记得先点赞，再关注，最后再分享。太渊穴这一个穴位，它具有3重特性。哪3重特性呢？首先，我们说太渊穴是肺经的原穴，那么原穴也就是我们肺脏元气所留止的部位。我们疏通我们的太渊穴，便可以调动我们肺脏的元气，直接调理与肺脏相关的疾病，比如说我们的肺结节，比如说我们的咳嗽、哮喘等等。其二，我们的太渊穴还为脉之会。那么我们说肺主气司呼吸，心主血脉，心脏主管我们的血液的运行，主管我们的血脉，而太渊为脉之会。那么我们疏通点按刺激太渊穴，便可以调理与我们的血脉与我们心脏相关的疾病。再加上大家看一下，我们的心跟我们的肺是一个什么关系呢？它俩是邻居的关系。我们听过这样的一个词儿，叫做唇亡齿寒。我们的2片肺叶下面，里面直接就是我们的心。心和肺的关系太密切了，它们的距离太近了，就是唇亡齿寒的关系。临床上呢，我们心和肺在功能上相互协同，肺主气，心主血，气行则血行，在病理上它们也是相互影响的。所以我们疏通我们的太渊穴，也可以调理与心脏相关的疾病。这是咱们太渊穴的第2重特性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太渊穴的第3重特性。太渊穴这个穴位，它还是我们肺经的腧穴，腧主体重结痛，可以治疗我们肺经循行线路上的痛症。日常生活当中，有一些人会出现大拇指的疼痛、扳机指、指关节炎等等。我们的肺经的循行到达大拇指，如果说你有大拇指的疼痛、扳机指的话，可以疏通我们的太渊穴。下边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太渊穴的临床定位和临床操作。下面给大家演示太渊穴的定位和操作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太渊穴的定位。太渊穴在我们的腕横纹的桡侧端，桡动脉搏动的位置。那么呢，大家把我们的食指呢放在这一个位置，会感觉到有一个动脉在搏动，也就是咱们把脉的时候寸脉所在的位点。找到我们的太渊穴之后，我们局部该怎么操作呢？将我们拇指的指腹放在我们的太渊穴处，进行上下的推揉。那么每一个穴位推揉的时间不少于1到2分钟。如果说您会扎针的话，也可以局部拨开我们的桡动脉，从太渊穴处进针，针尖朝向列缺的方向。那么这一针就是太渊透经渠和列缺。以上呢便是我们的太渊穴的定位和操作。以上关于太渊穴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我是古法针灸的传承人小庆老师。如果说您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欢迎在评论区的下方留言。